敌军还有30秒，把他们也算上，碾碎他。严阵以待。 全军出击！ 我越来越像霍金了，你等我坐轮椅那天吧，你看看还像不像？这啥呀？啤酒人呐，啤酒人可有点烦人呐，啤酒人。 看招，把他们也算上。他一级学的 Q 技能，那还好啊。 这波马上升啊！我升了，跳上来一平 A 晕锤吃药锤，征服者触发锤。没想到吧，我又回来了。补刀，你不吃药？ 谁的一血？乌迪尔，把他们也算上。我感觉乌迪尔可能要干克了，但是乌迪尔干克我是干克不到的。我们不太用害怕，我眼儿都不长，就这乌迪尔。现在该我了。真的，那乌迪尔打野，我连眼儿都不带插的。这怎么回事？二打一还死一个。 然后人家还带的是净化，我小插一个眼儿吧，这个人插的呢，我们一会儿能有点那什么，能有点提前量。 直接跳走无所谓，哎，晕走了，还追呀、啊，锤，跳下来锤，闪现，3、2、1，死，一，晕锤，锤，漂亮。 漂亮，莉莉娅！你看，这就乌迪尔，就强行就硬刚克你。我都说了，那乌迪尔我眼儿都不带插的，他还得非得来，那就没办法了，我的好兄弟。这样吧，先来个这个。 打啤酒人一定不能先 Q， 知道吧？先 Q 就上当了，先 W 晕锤，锤重锤跳锤。
跳锤重锤，这波先跳没问题，他应该 E 还没好。这波啤酒人要死，可以，锤，锤，重锤开 E， 晕，掉下来锤，锤，别死！啊！别！还有二十滴血，可以啊。可以跳眼儿，刚才我应该没有 Q 的 CD 吧？我有 Q 的 CD 吗？不可能有 Q 的 CD， 有 Q 的 CD 我不可能不跳眼，百分之百是 CD 了。重锤，锤，跳下来，重锤，锤，开一锤，锤晕，重锤走了，好炸，别给我炸塔里去，那不行。跳下来，锤，开一，点燃晕，锤，锤，锤，重锤。也买不了，我们是有点神奇之靴。不知道卢仙来不来？卢仙不来，我们拆他三层塔皮。哎，诱弹冲击，不压了。这波不打，回家。没想到吧？回家，赶紧更新装备。这波杀也杀不了，他血太多了。开 W 的打塔有额外伤害吗？有啊，开 W 的打塔，塔直接一下就没了，直接拆没。我怎么看他一回他没有蓝，看他一回他没有蓝，回回都没蓝。严阵以待。也算上，跳下来锤重锤，直接越塔杀的，锤重锤开一锤，锤晕锤锤，这波啤酒人应该还没想好到底怎么炸我们。我把上路塔直接给他拆了，他有传送吗？他如果传了我们直接跑，他如果不传我们给他拆没，因为流头好像上来了。跳下来重锤，死了流头。他如果往乌迪尔那里跑，乌迪尔也得死。先把那乌迪尔杀了，打个跳弹，锤重锤，锤锤，可以。哎呀，没跟我凯旋回上来。不得不说，这啤酒人的虚区有点高啊。他这么个破装备。
能打掉我这么多血。帮他们守一下钟，这个卢鑫好像有所不服，我就感觉。好啊！重锤能杀？其实这个莉莉亚呀，都快了，稍等我一下。他都不等我，你有大没？大不大？溜了，回上路收兵。他皮吃的爽，凑合地儿吧。两个人吃的肯定是不爽，一个人吃还是比较爽。为什么龙是对面的？重锤锤跳回来，一军锤一点血，救命小兵啊！哎呀！以对面的阵容，我水银海吧。真没想到，没想到小黄毛的大招，把他们也算上。我也没啥地方带了，我说实话，我现在去跟他们团去了，我都两件装备了。以我的装备，现在打三个应该是不成问题。打波架，下路干一波。别怕，我马上到。俺们家这阵容连个前排都没有，都死了。叫锤重锤上当了，勾引成功。这乌迪尔给我逮他，跑的还挺快。吃亏了，去拆中塔的，他敢在塔下待，我们就把他杀了。他应该是没有闪现，闪现跟我们一块好，三十秒。现在给我这卢鑫好像挺猖狂的。啊，这卢鑫挺猖狂的。你挺猖狂啊！锤锤一晕，伤害挺高啊！
没有人守，我可拆了啊！哎，你敢交易？我没想到啊！这啤酒人敢跟我打？他交闪，我交闪，又降普，哎，降普！我知道他有闪现。快打，你只是跑得快而已，你跟我硬怼肯定是不行。小伙子，这波他们把刘杀了，还行吧，我把上路拆了吧，我把上路二塔拆了。无敌了吗？无敌了呀，这波过后肯定是无敌了，打个峡谷。峡谷打完我们正好打小龙，也可以等一会儿，先来个蟹手。嗯，出完蟹手我们整个巨子，我需要他们家的红，这边来几个我杀几个，我就这话就放这儿，谁敢来谁就得死，谁敢野我，没有人敢野我，现在我不吹牛逼，打他们家只要啤酒人不来我能打五个，救人来了，我们撤。那啤酒人控制太多了，其他人没有控，这都不怕。你是不是以为我不敢打你？是不是以为我不敢打你？还有这无敌人，你们有伤害吗？你给我死！游仙是吧？好顶！哎，我有五杀，我吃个小药。哎呀，漂亮，刘哥！没有刘哥就没有我的五杀，我在这里感谢刘哥。这塔不拆就相当于白拆，算了，回家了。给刘哥一个 SVP。
牛年，不靠牛肯定是不行。今天拿让我们拿五杀的全是牛。为什么武器大师的 Q 不能触发攻击特效呢？这不用管的，这是啤酒人啊，这都不用管，直接给我拆。无敌尔啊，无敌尔，啤酒人走不走？你们到底啊，到底走不走？来，我在这里给你们个舞台，天下第一武道会，我在这里设一个线，谁能越过这条线谁就出场。来吧，今天给你们一个挑战我的机会。看来没有人敢挑战我。能不能别推了？那裁判怎么老搁那推基地呢？